有网友曝光一张剧照，并称不知道大家是否还记得当年《家有儿女》第三、四部的小雪是换人演的，如今两位小雪居然合作拍戏，还当上情敌了，抢男人了。照片中杨紫身穿婚纱站在最前面，站在杨紫身后的穿粉红色衣服的女子正是《家有儿女》第三、四部中小雪的扮演者宁丹琳。网友看到照片后纷纷感叹，娱乐就是一个圈儿啊，第二个小雪变化也太大了吧，还是杨紫比较有辨识度。这些年杨紫每演一部新片，每发一次新写真，都会引出 N 篇变脸贴。她自己在微博里的自拍照经常是一天一个样子，她拍写真时估计也没少让 P 图师下狠手。杨紫近期参加某互动，这姑娘还是长得有辨识度的，但确实跟小雪时期长得大不一样了。当然我们也可以用长开了这个来解释杨紫为啥变漂亮了。在此前杨紫还通过微博晒自拍照，并自言自语称出来冒个泡。照片中杨紫头发蓬乱披散，戴着圆圆的大墨镜，几乎遮住大半张脸，露出小红唇，性感的锁骨非常的抢镜，十分的漂亮。此美照曝光后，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表示太瘦了，有些认不出，竟然看成周冬雨，越来越美了，貌似可以锁骨放硬币。